来了，漂亮！来了，来了，漂亮！来吧。秋季是钓鱼的黄金季节，但是有一些钓友进来却吐槽没有口。当然，今年的鱼确实比较难钓，但是也不至于没有口啊。这个季节鱼处于积肥过冬的时期，也就是说他们在为过冬做准备。那么这个时候没口啊，可能是这3个地方出问题了，我们要改一改。第一点就是钓位的问题。现在钓友们垂钓的地点大多水比较肥，水肥的时候鱼处于饱腹的状态，鱼口它好不到哪里去，而且水肥啊，这个鱼特别容易缺氧，造成鱼觅食不积极，对于我们的饵料不感兴趣，所以这一点我们就要改一改。如何改呢？寻找入水口。这段时间呢，我发现大多数钓友在渔获不佳的情况下，在入水口垂钓效果特别的好，有的钓友甚至连续几天做钓不舍得放弃。归根结底还是有新水注入，新水注入的话溶氧量比较高，而且鱼比较活跃，新水可以带来不同的食物，吸引鱼类的聚集，所以这种钓位效果特别好这就是我们这边一个网红钓位这2天很多钓垂钓，也就是在一个入水口的两边真的可以说是一位难求，但是钓的鲫鱼个头特别的大，而且能钓连口。第二点就是小杂鱼太多，目标鱼没有口。小杂鱼在自然环境中是不可避免的，更有甚者成群结队大家看一下，成群结队的在水面，把我们抛入水中的饵料抢食一空。这样呢，就造成我们的目标鱼无饵可食偶尔有一钩下去了小鱼不闹了，那么到底以后马上就中鱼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们也要改了。如果窝里有鱼，饵料下不去，我们就要从钓法和饵料的状态入手。钓法尽量是大漂大坠或者是跑牵做钓，让钩饵快速的穿透这个杂鱼层。饵料方面可以改变饵料的状态，商品饵当中我们可以加入9米开制成撮饵，撮饵低，体积比较大，还有表面比较光滑，小鱼不易入口，从而能让我们的饵料顺利到达水底，直击目标鱼。第3个就是温差大没有口，一天当中只有几个开口期，如果错过了开口期，那么垂钓的时候就不会太好。这个大多都是温度造成的温差大，鱼活性低，这个时候我们也要改了，变被动为主动。如果说不闹小鱼的话，我们可以采用半飞线做钓利用钩饵入水的幅度动态诱鱼。如果小鱼闹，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在浮漂到位后快速的抽送鱼竿，或者是轻抬竿梢，让钩饵出现位移，诱鱼开口。所以在鱼口不好的时候，我们可以试试这3招，可能会带来意想不到的结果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有喜欢的可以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接着分享。